各位观众大家好，这里是昆上传媒为您全力打造的昆仑决丝路英雄西宁站的比赛现场，我是昆仑决乔博。我们今天有幸请到北京市武术运动协会副主席、国内著名搏击赛事解说评论专家王翰老师。你好乔博，各位观众大家好。王翰老师你好，本场比赛啊可以说是每一次到这个时候我们都非常的激动，因为我们都知道诸神之战有多么惨烈的这种竞争，每一次争夺十六强的名额就已经是一个四人锦标赛了。对，双方又刚改没多长时间，做完了这个三回合的拼斗，马上调整身体，马上调整精神，马上进行下一轮的比赛。是的，确实很辛苦。蓝方Tayfun Oscan，红方吴雪松。从之前啊，双方啊。上一轮的比赛当中，我们看到泰菲霍斯卡他的风格比较趋向于这种防守反击，他打得比较灵活，而且报价比较稳，是的，防守非常严密，嗯。那么就看本次的吴雪松能否挺入十六强了。吴雪松呢，就是说你既然你的击倒力那么高，那好，那你想法把他的防守打开，是的，对吧？利用你的得意技，给对方造成伤害，就是打就是击不倒对方，给他打重拳，他对方有一种具备惧感，也是一种胜利。在上一轮的比赛当中，吴雪松是靠击腹打败了亚历山大希尔。亚历山大希尔到啊，过低啊，提示了放。泰范霍斯坎他的腿法呢非常刁钻，也非常突然。这个霍斯坎他的上下结合有点像不按套路出牌一样。是的，他很报价很假，死死盯着眼睛，突然他的高标腿下来了，所以说不能大意。刚才是吴雪松的又一次击腹拳，对，不错，但要从击腹那再从上面打的下巴更好一些，斜上勾，正上勾，高扫踢来自于吴雪松，霍斯坎的反击拳，霍斯坎的连续的正蹬腿，低扫踢，哦，看到假动作呀，低扫，是泰式打法这是，吴雪松现在也是。不敢轻举妄动，非常谨慎。霍斯坎的连续的重拳重腿，对吧？这是非常危险了。霍斯坎，你别说反击，防守反击非常快。是的，他我这场的一开场的比上场打的还要厉害，还要好。上一场比赛他刚开赛第一场回合呢，还比略有保守，但现在没有了。你看，这是刚过去多长时间？是的，泰范霍斯坎非常擅长。这种假动的迷惑以及这种上下虚实的结合，小心啊，吴雪松要小心。也可能吴雪松啊，对上一回打的确实累，也可能累了一些，还是怎么着？这场比赛对于双方选手的体能还有心肺功能是一个极大的挑战。尤其在高原上作战。是的，这个现在霍斯坎就是他有点这什么？哎，好的，漂亮！直接是前手的平勾，哎，再读秒，再读秒。但是霍斯卡这起来也太快了，是的，看了这个吴雪松，赶紧的，别停，赶紧继续战斗，赶紧走了。有没有吴雪松想乘胜追击？对，乘胜追击，再来，连续的重拳重腿，看有没有能不能击败这位世界冠军？因为这东西比较低，两肋是比较薄弱的，好，第二回合开始，我们看到一开始霍斯卡是加强了进攻，吴雪松。魏松的摆拳力量是比他要大，比他要力量拳的力量要比他大。值得看泰范霍斯卡开始使用反击拳，不能小看泰范霍斯卡这种冷拳冷腿的。对呀，他是不按套路出牌的，这是你看看。刚才是吴雪松遭受到重击，打出去，双方啊都在拼这种劲。好了，结束了 ，KO， 这是完全全KO， 直接 KO， 直接 KO， 这次是看来是货真价实的一拳。直接这一拳怎么说？可以说，泰范霍斯坎，他是在空中就已经晕倒了，已经晕倒了，确实直挺挺，不要动他，其实让医生来救治，大家不要来拉他，要保护的选手。这场比赛，吴雪松拿到了进军昆仑决2016年70公斤级诸神之战世界冠军赛16强的入场券，确实实力很有实力的，很结实的一拳。到现在还没有起来，不要再起来，先让他休息会儿。刚刚我们看到，因为在那个状态下，双方都是自杀式的进攻，对，全都是在对拼，毫不相让。不要动他，不要动他，让他再歇会儿啊！对，
不错，确实不错，非常精彩的一拳，在这个满场比赛时候给了一个大家非常精彩的一个精彩的一个段落，太精彩了，让大家沸腾起来了。本场比赛经过裁判的裁定，红方选手在第二回合26秒 KO 获胜 ，and winner by the red corner。有请颁奖嘉宾，昆仑决大赛创始人江华先生，执行总裁何龙胜先生，赛事总监托尼神先生，四度英雄大赛创始人范明先生，共同为胜者颁奖。